大白鼠，果然是你，真是太棒了！大白鼠还在这儿。白熊熊，是俺呢，俺不是坏人，你真的不记得俺了？不要！你不要！熊大，他咋的了？呀，难道大白熊？近点，是那个东西。熊二，熊二，哎，这咋这么乱呢？是刚被破坏的，得赶紧找到熊二。机器国王，这里发生什么了？本王怎么知道？快跟上！该咋靠近他呢？哎，有了！蜂蜜雪球起作用了。俺是来帮你的。生气都那么可爱。大熊熊，大熊熊，大熊熊，你还记不记得俺呀？俺叫熊二，你叫啥呀？没关系没关系，俺能再遇见你真是太开心了。呀，大熊熊，你吃不吃蜂蜜呀？蜂蜜很好吃的，要不要吃点呀？哎呀，就是这儿，就是这儿，俺就是从这儿掉下去的，然后俺就遇见了你。
妈说你就是从天上来的，就像这颗流星一样，对不对呀，团子？熊大要是在这儿就好了。其实熊大对俺挺好的，自从妈妈走了以后，他就一直照顾俺，就像妈妈照顾俺一样。想到妈妈，俺就想哭。可是熊大老说，熊就要有个熊样。团子，你说熊样到底是啥样嘛？呀，睡着了。睡一觉。团子，晚安。